我就说我是雨神吧，走到哪都得下雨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四川省的绵阳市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石蛋蛋。一个人，一辆车，一个帐篷，游走在祖国的山水之间。我走到哪就下雨，我到了绵阳，绵阳也得下雨。我昨天进绵阳的时候，人家还是晴天，我一进来，人家就阴天了。晚上呢，又下了一夜的小雨儿。不过幸好啊，咱找到了这个避雨的长廊，免去了被雨淋的痛苦。小雨下的不是很大啊，但是一夜没停，雨水都流进了长廊，把我的帐篷底儿也弄湿了。好了，东西已经收拾好了，差不多也晾了晾。咱们今天出发，成都方向去参观三星堆。好吃吗？油条爷爷？好吃吗？还吃好吃吗？还有的啊。好。朋友们，四川这边柚子熟了。不来四川，你怎么知道四川产柚子的？而且这柚子也是种在路边的。来，大家看一看，这柚子个儿还不小啊！你们说这柚子能不能吃？这全都是，就种在路边的。你们说这柚子能不能吃？我跟着柚子一块照个相。哎呀啊！大汽车一过，好，走了。刚才没有照好，再来一张。多少钱一斤？你老爷子卖的柚子酸的，但是我查了，我买一个吧，2块钱一斤，倒是不贵。8块钱是吧？啊，8块钱，来。给你现金吧，有零钱找吗？看好了啊，这是我买的柚子啊，别再说我摘的了。人家说你摘的，在哪去摘啊？啊？在哪去摘？买了梨儿，我那有梨儿。那天呢就开个菜市场。玩了，走吧，咱找个地方吃柚子去。找个安静的点的地方吃柚子。再买一个我的红旗柚。哦。然后。不要。已经进入德阳市了，这是一个公路服务区。上个厕所，打杯热水。这一路上不抽热水喝，而且也不抽凉水喝。我买了一瓶矿泉水，用了好几天了，瓶子用了好几天了。你看。里边一直有水，喝完了就上公共厕所灌水，瓶子都成什么颜色了？我觉得该换一瓶新的了。一会儿找地方充电再喝，太烫了。咱们现在到了四川省德阳市的罗江区，这是一个社区里边，咱在这儿充电的啊，社区的充电桩。人家的这个社区的业主给咱刷的卡，给咱开的门，让咱在这儿充了电啊！感谢这位业主，好心的业主。所以嘛，出来旅行不要担心骑电动车旅行啊，怎么充电？只要你出来了啊，充电那都不是问题。这边充着电，咱的手机也在充电啊。咱吃咱这个跟这个路上买的这个柚子吧，我们看看四川的柚子到底怎么样。说实话啊，我一直就想吃四川的柚子，但是没有吃过，因为四川的柚子它产量本身就不多，好像是在我们家那边买柚子，买的都是福建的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别说四川的这柚子不错啊，皮儿挺薄的，你看，
我买柚子的时候，我尝了它那个柚子是酸的，但是嘛，一个我看着啊，起码80岁的老头啊，跟那卖柚子呢，我就买一个吧。老头看咱一停车，不定多希望咱买呢，对吧？咱就买一个吧，以免让老人家失望。白吃的柚子。我在那尝了尝，它这柚子是酸的，但是我买的这个柚子是真甜，真甜。哎呀，真的很甜，大块的柚子肉，甜的。这2天喝水喝的少，上火了，柚子去火。真的很甜啊，就吃这么一半吧。我得抓紧把我昨天的视频剪出来，因为我有好几个文案嘛，脑子里想好的文案，不整出来就忘了。咱在这充电，哪儿也去不了，也不能吃饭。他这社区周围没卖饭的，找卖饭的估计挺远的。早上的油条。吃一口吧，早上的油条，榨菜，海带酸，我可是真正的重油啊！刚才路过公路服务区打的热水，